innocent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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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innocent。这个单词软件你用的怎么样，儿子？ innocent, 贼，就是我每次背的时候都贼，感觉很爽，每一次背都有很有自豪的感觉。真的吗？嗯，太自豪了。那你可以给我们简单的介绍一下这个单词软件吗？这个名字就叫，你看啊，超级单词表，软书嘛。超级单词表这个软件是目前为止我们用的比较顺的一个，然后可以切换教材，比如说小学，它是所有的教材都有，而且会及时更新版本。那初中、高中的都有。即便你有额外要背的单词，也可以像我们一样录入单词。对，录入单词。我们的单词在收藏本里面，这都是我们自己录入上来的。然后点开一个，可以开始学习了。开始学习。sensible, 学练一题。sensible, sensible, sensible, sensible。你看它这边可以给你提示，这边有点错误，给你再录一次。sensible， 这次就96了。都是好的了。sensible, sensible， 它的意思是明智的。sensible, sensible， sensible, sensible. 今天听写的是哪一组？今天听写的收藏本四年级下册，然后我就错了一个，错了哪一个？是 observation 这个审有点错了，但是其他全都对了，一共9个对了8个，这个效率非常的高。我就是看哪一个顺着嘛，我读那个顺着，但是英语就是很神奇，即便不顺着，它依然是一个词儿。那你把它放到自己的错题本里面。你看录入成功，然后你下次就在收藏本里，你可以看到它。